讲俗语，俗语说不尽。今日要讲的俗语是井水鱼入咸水港，意思是讲一个人进入无适应的环境，无法发挥伊的全长。因为井水甲咸水盐分无同，一般的井水鱼啊，伫海水内底拢袂活。而当伫两种无同环境中活落的鱼啊，并无济。洄游这红鲢鱼就是其中的一种。抑过台湾的活化石国宝鱼台湾鳟都毋免出海洄游，经过30多天的服用了，即卖已经超过1万尾。若对人来讲呢，新环境拢需要适应。新有专家讲，天秤座的人天生是社交的高手，伫新的环境较交到朋友。双子座人沟通的能力真强，新环境会当快速的适应。狮子座人爱交朋友，爱闹热，生活的环境会使轻松的应对。今日讲的俗语是井水鱼入咸水港。